弟兄姊妹平安，今天是2022年的4月22号。今天的经文是诗篇150篇，撒母耳记上卷17章第1到23节，使徒行传第5章12到16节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主题是害怕吗？或是我们要想我们害怕谁呢？很抱歉，在之前传的影片出现了一些状况，所以现在又重录。我们昨天有提到大卫跟歌利亚的战争，那这个战争其实是一个信心的战争，也是上帝权柄跟恶势力当中的对战。在从昨天的经文的记载里面，我们看到了在面对非利士人以及歌利亚的时候，以色列这个军队上从王一直到军士兵，他们都相当的害怕，也因为这样的害怕，就让这个歌利亚呢，非利士人的歌利亚在战场上对着以色列人军队叫嚣。虽然面对歌利亚的对阵叫嚣，已经预备打仗的以色列军队，从扫罗王、军士兵，乃至于大卫的哥哥们，却是用害怕来回应。他们完全没有信心。圣经记载说，以色列人见到歌利亚就惧怕逃跑，这是在24节的地方。这个情形很像乌克兰战争当中，我们看到一些苏俄的军人，他们听到了一些前线的部队人都被歼灭了，那在后面受命集结准备要往前线的军人，他们就选择放弃，他们宁愿被判军法，也不愿意到前线去。在经文的记载，大卫对扫罗王所说的话，有人听到大卫的问话，去告诉扫罗，扫罗就叫大卫来。大卫对扫罗说：“陛下，我们用不着害怕那非利士人，我去跟他打。”为什么扫罗王会叫大卫去问话呢？那是因为大卫受了他的父亲耶西的吩咐，来前线探望参战的哥哥们，但是他的哥哥们却看不起他，并且认为他只是来看热闹、看战争的。大卫这样回答他们的鄙视和讥笑。他回答说：“我们就读整段的圣经的记载。”大卫问旁边的人，就是以色列的军人若是有人杀死那非利士人的话，除掉以色列人的羞辱，他会得到什么呢？到底那未收割礼的非利士人是谁？竟敢藐视永生上帝的军队？他们就告诉大卫，杀死歌利亚的人可以得到奖赏。大卫的大哥以利亚听见大卫在那里跟那些人讲话，他就发怒，对着大卫说：“你来这里干什么？谁替你看守野地的羊？我知道你在动什么歪脑筋，你只是来看打仗的。”大卫说：“我做错了什么呢？难道我问一问也不行吗？”在这样的一个对话当中，我们看到大卫他的态度跟他的哥哥们，跟在场以色列军队绝大多数的军人不一样，跟他们的态度完全相反。以色列军人害怕
连国王也害怕。可是大卫却是无畏无惧。在初代教会时期，使徒们以及基督徒都面对着压迫，正如同他们万一遇到还没有被改变之前的保罗一样，会受到他的压迫，受到他的迫害。在犹太人迫害耶稣之后，大祭司和他的党羽，就是撒都该人，他们对于后来使徒所做的事情都非常的嫉妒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他们跟耶稣一样可以行神迹，帮助人，使人得到医治。因此他们就使用这个相同的方式，陷害耶稣的方式来对待使徒，并且把他们逮捕起来，下在监狱里面囚禁。然而使徒们所依靠的不是自己的能力，也不是罗马政府所授予的这个权，也不是强权，他们所依靠的是上帝。在被下在监里面的使徒不但没有害怕，他们还有上帝的同在，并且为他们开了监狱的门，让他们可以在圣殿里继续传扬主复活的新生命。跟耶稣的坟墓情况相同的，囚禁使徒的监狱呢，就有如同在固守耶稣的坟墓一样，有兵丁在固守着。但是呢，这个被关起来、被固守的，都被上帝的使者给打开了。我们看到圣经这样记载说，但是警卫到达的时候，发现使徒们不在监狱里面，他们就赶回去议会报告说，我们到了监狱，看见监狱门牢牢的锁住，狱警都守在门外，但是我们开了监门，发现里面呢，连一个人也都没有。这个其实真的是上帝奇妙的作为，叫倚靠他的人不致害怕，也不致遭害。我们在面对困境的时候，总是会担心，但是我们不需要害怕，因为有信心的面对，我们需要这样子来面对，因为我们有上帝可以依靠。就如同大卫一样，虽然他的肉体是小孩子，在面对巨大的歌利亚，对他来说，大卫的声音就是那么的小。对于大声叫嚣的歌利亚来说，这个小孩子的大卫根本不值得去在意。但上帝使用了这个小小的，在信心上却是巨人的大卫。当我们目前在面对目前疫情的扩散的时候，其实我们也需要学习大卫这样的信心，如同在面对歌利亚一样，我们要坚定的相信，靠主来得胜。诗篇150篇，要赞美上主，要在他的圣所颂赞他，要在他彰显能力的天空穹苍赞美他，要颂赞他大能的作为，要颂赞他至高无上，要吹号角颂赞他，要弹琴奏瑟来颂赞他，要打鼓跳舞颂赞他，要奏乐吹箫颂赞他，要用响亮的镣把颂赞他，要用尖浆的镣把来颂赞他，
一切有生命的都要颂赞上主，要赞美上主。感谢上帝让我们看到大卫的信心。虽然肉体是小的、弱小的，在面对这么大的困难歌利亚的时候，仍凭借着信心能够战胜这个巨人。求主帮助我们，当我们在面对疫情以及其他种种的困难的时候，仍然能够有坚定的信心来依靠主，来得胜。这样感谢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求，阿们。